中新网客户端6月18日电，记者上官云。现在每逢端午节，熟悉的一幕总会上演，小长假、短途游、聚会、吃粽子。其实在没手机、没 WiFi 的古代，人们过端午的方式简直花样百出，从饮食到游戏，实在比现代人会玩多了。资料图，端午节期间，贵州省黔东南州镇远县举行第34届传统龙舟文化节，含蓄舍吃大概是最受欢迎的过节方式之一。到了端午节，粽子不用说，还有煮好的大蒜蛋，满口清香的大糕，黄瓜、黄鳝、黄鱼、咸鸭蛋黄、雄黄酒组成的五黄，最讲究的大概是高油一带喜吃的十二红，指的是油爆虾、炒红苋菜、猪沙豆腐等，听起来就垂涎欲滴。端午节的娱乐活动，赛龙舟的知名度相当高，除了正式比赛，还有龙舟游乡，人们划着龙舟到附近熟悉的村庄游玩集会。此外，龙舟还有各种花样的画法，那就主要是表演了。北方水系不如南方丰富，龙舟赛不成，但可以射柳和打马球。资料图，广西山区壮族同胞赶制五彩粽子迎端午，谭凯兴社端午节早晨，在地上插上粗细适中的柳枝，将其中上部削去一段青皮，露出的白色枝杆就是靶心，然后参赛者持马拈弓，能把柳枝射断射，还能把断柳接在手里的为优胜者。到了唐朝这个有钱任性还爱玩的朝代，打马球特别流行，唐玄宗、唐敬宗都是骨灰级爱好者。唐代长安城建有宽大球场，一幅马球图勾勒出这样的比赛场面，20多匹骏马闸结起马尾，交错飞驰，打球者脚踩长靴，头戴福巾，手持球杖逐球相击，十分兴盛。端午节洗澡是一项颇具仪式感的活动，学名叫兰汤沐浴，就是将佩兰煎水沐浴，实在找不到佩兰，人们就煎蒲艾，再搭配点凤仙或白玉兰等花草来洗澡，图的是驱除邪气的吉利。久而久之，端午还多了一个小名，就叫玉兰节。资料图，甘肃陇原巧手秀智创意箱包寄情端阳，许雪社实在没得玩了，人还能斗草。到了端午节，大家一起到郊外采药，举行比赛，用对仗形式互报花名、草名，数量多的获胜，还能顺便科普食物和文学知识。《红楼梦》第62回还专门描写了香菱斗草的情形，小孩之间的斗草就简单多了，找两根喜欢的植物，叶柄勾着叶柄，然后往不同方向拉拽，谁的草先断就算输。白居易还专门写了一首关儿戏，弄尘或斗草，近日乐嘻嘻。端午节的头饰也是花样翻新，江浙一带女子会戴上贱人、斗娘，形状多是小人骑虎，取的也是驱邪之意。很多人会戴上艾虎，或者是用艾草编织而成，或者是用彩纸剪成老虎的模样，再沾上艾叶，佩戴在发髻或身畔。资料图，江南农村有端午节让孩童穿虎头鞋的习俗，常州金坛七旬老人缝制的虎头鞋栩栩如生。孙玄社最重要的是，端午节一大早，各家大人起床后第一件事就是在孩子手腕、脚腕、脖子上刷上五色线，这不是五彩缤纷的花色丝线，而是红、黄、蓝、白、黑五种颜色的丝线合并成的缕索。细线时忌讳孩子开口说话，五色线也不能随便丢掉或折断。据说戴五色线的儿童可以避开蛇蝎类毒虫的伤害，讲究的人家还会在孩子额头上用雄黄酒画个王字，驱毒镇邪。其实过去认为农历五月是毒月，五日是毒日，在医疗条件落后的古代，蚊虫瘟疫实在令人防不胜防。不管玩什么、佩戴什么饰品、吃什么食物，都是围绕着趋吉避凶的主题进行，无非是故人强身健体，同时祈求顺遂平安的方式罢了。完，责任编辑。